各位明镜电视的观众，大家好，我是黄兆斌，欢迎再次收看中国研究院。让我们一起来了解中国的时政，探讨中国的问题，以及未来朝向哪个方向走。先跟各位介绍一下今天与会的嘉宾，王金钊博士，你好。王先生好，大家好。谢谢金钊兄。陈国强教授，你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谢谢国强兄，好久不见。冯志明先生，你好。大家好。谢谢申明兄，和平先生，你好。大家好，赵平好。谢谢和平的参与啊！这个今天第一个议题呢，谈谈三中全会。中共中央总书记习近平昨天主持2月29号在北京主持政治局会议啊，我想为马上即将召开的政协跟人大两会啊，一些政府工作施政报告以及未来方向啊，定下了一个这个方针啊。那三中全会好像确定不开了啊，确定不开了，看起来目前毫无迹象，也可能在两会之后才开。军长，你怎么看待三中全会跟习近平在政治局会议里面谈到的两会的一些基调？你怎么看？我觉得这个会议呢，还是一个过渡性会议。就是三中全会如果不开的话，说明现在习近平的大政方针是心中是有的，但是觉得拿出来的时机不好。这个时机不好，我们前面谈了几次，我就认为呢，经济形势对他拿出这个东西的不好。人们对他如果现在拿这个东西呢，不但是没有信心，而且人们会担心，就是说，会影响他现在暂时的一个退却路线。所以我要说呀，实际上现在应该说李强的日子要好过一些，虽然经济形势特别不好，但是呢，政治形势呢会对他好一点，就是因为共产党呢，就是在18大，就是习近平还没上来之前，罗小鹏写过一篇东西是内参性的，就说共产党的体制有个总理问题。那后来曾庆荣就马上就召见他，而且还说以后要保持沟通。但是后来我们知道，习近平上来见了独裁之后，这种沟通也不可能了。他的观点就是讲呢，共产党的总理啊要务实。务实呢，总是会跟那些共产党的意识形态等等发力争。那如果我们真的看一下苏联呐、朝北韩呐、像中国这些共产国家，它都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说，一方面呢，他们要保证它是共产主义的国家，这是它的执合法的执正当性，它的执政正当性问题。那么他会有一批党棍，就是从意识形态出发呀，或者施政者的这种高大上的理念出发呀，要对现实进行乱砍乱杀。另一方面呢，治理这个现实国家呀，作为执政党，有很多实际问题要解决，所以他总还有一个理性务实的一批这个中央的技术经济官僚和一批地方干部，这批人要给共产党守疆人。当年我们都很熟悉，就毛泽东和周恩来就是这样一对矛盾。所以，在这个情况下，我觉得习近平呢，刚上来就确实提出了一套比较好大喜功的这样一个，后面我们要谈到他什么叫新质经济，这个。他这套东西呢，是对中国的经济造成的重创。我是老说呢，其实到中美贸易战和疫情都是第二波、第三波的重创。第一波的重创叫向宗座讲农，这个民企的这批重创，实际上是来自于这个理念。它不是说排挤民企，我也讲了，其实在中国现在在世界的创新前沿的70%的企业是民企，像比亚迪啦、大疆啦，还有像什么这些这个都或者准民企，还有像华为啦，还有像这个。什么像福耀了，这些都还是民企。那么主要的现在问题还是在于这个，他现在按照他这个高大上的理念呢，中国那个叫当时赵紫阳说，乡镇企业船小好掉头，这些民企啊，它的质量按照他这种现代的经济企业来说的话，民企的质量还有现代技术标准，民企质量不行，所以他想呢打造这种新的经济学，但这套东西给中国经济造成重创之后，他要往后退。那退的这个呢？他现在怎么退？现在好像经济也救不过来，对吧？现在股市啊，各个方面都是这样一片比较惨。所以他现在退的时候呢，那当然就李强呢，从任务上他很吃紧，我说压力很大，因为他要解决很多呀，在几乎不能解决的问题啊，就拆东墙补西墙啊什么的度过这个时间呢。但是政治上呢，习近平要放手，要对他放手些，让这些务实的人做些事儿。但是呢。最后，我觉得三中全会他还是要开的，因为习近平是有一套自己的想法的。如果李强把这个时间渡过来了，或者中国整个这个船，对吧，开始慢慢要适应了这个比较艰难的，因为前一段时间嘛，在一个高速发展中，在一个这种就是在习近平眼中比较腐败的社会风气中间呢，人民就已经过惯了这种就是收入啊比较好、比较豪华的生活。比习近平心中的腐化生活，现在习近平已经给他整得冷清，等人民适应了之后，
他可能那时候就像这个毛周当时把共产党的，其实在50年代初期的时候也是要不要改这个民国经济，共产党争论挺大的。到50年代后期的时候，毛泽东之所以后来搞这种清心寡欲这种清教徒式的经济啊，也是因为共产党这用几年时间在社会风气中再给它转过来了。所以到那个时候呢，李强日子又不好过了。当然还要说一句，就习近平呢，虽然在经济上退却，在政治上并没有退却，不是像毛泽东那时候，他习近平相反的，在政治上他的清洗啊，在一个领域接一个领域的进入新的领域还在搞，因为呢，他跟毛泽东不一样，毛泽东退得起，他退不起，所以他必须在加强在经济退却的时候，还要把那些可能要问责的对他不满的官员，还要进一步加以整肃，或者至少要控制吧，用杀一儆百，方控制官场的这种情绪的蔓延。但是我是觉得呀，就是最后呢，习近平还是要开这个三中全会的，开完这个三中全你觉会，得他还是没开？当然不，开三中全会，他而且我猜想啊，他现在这么一再延迟的话，他还是想开他的那个理念的，而不是像我们全面实验时候，这个我也做过猜测，是不是就干脆应付一下，把一个三中全会开完之后，我看他这样的架势，还是想紧锣密鼓的想让他的那个执政的新理念，因为他现在还在讲啊，他的新质经济啊，就是新质量的经济、新理念打造的这种创新型经济啊，现在正在这个发育，正在可能就很快会把中国的经济啊，从现在这个比较艰难中间给拖出来。他现在抱着这样的一个幻想，如果这个幻想呢，就是落不了地，那我们也知道统治者就是这样。毛泽东后来只要从大跃进这个中间出来之后，毛泽东马上又开始搞他的政治上这套东西，而且就把后来的这个"三自一包"。这个刘少奇啊，还有邓小平，这种对经济中让步这中间进行清算，那习近平能不能走到这么极端，这个我不知道。不过我是觉得最后就是在看共产党这个经济啊，集权经济一定要放在一个长周期中看，不能像在西方经济，西方经济说如果这经济麻烦了，那前任领导就下台，然后政策就扭转，就一般就不回来了。但是中国共产党的经济呢，这个独裁者啊，他栽了跟头之后，其实他并不会回头，相反他可能会已攒足了劲儿，不但将来还要再把他这个经济扳回来，而且还要再清洗或者整肃那些曾经在他这个经济上他以为他回头的这些官员，要对他们进行清算。就像现在有的人据说那个又有人不是现在在还有一些人不开始发言嘛啊，那个搞这个教培的，他便一就开始说要什么讲民企，我觉得这些人将来都要倒霉的。OK，这个关教授，我想接着请教啊，这个有关于三中全会啊跟两会，那两会有个很重要的这个场啊，就是政府工作报告，我想李强会做。那有时候会提到台湾的问题，最近呢，金厦海域啊撞船事件呢、啊，这个台湾的这个海岸巡防署的船舰跟这个金门渔船的相撞事件，导致两位渔民这个死亡的事件，你觉得最新的发展会不会有什么影响？一般认为就是这次金门、厦门海域啊撞船的事件，导致两位大陆的民众死亡。那么这个是中共的反应是非常的高调，而且是非常有计划，一步一步对于台湾的主权跟治权啊要鲸吞蚕食。可是他现在只是做足了姿态，要避免在两会或者是三中全会之前，让情势失控，他避免这情势失控，所以现在只是做好这个准备，而且是摆足了姿态，非常可能在两会之后啊，或者三中全会之后，那么发生冲突。那么这冲突来源是什么呢？冲突的来源，就是金门跟厦门这个海域，有两边的渔民去捕鱼啊，当然是还有很多人走私啊。那么金门啊，我们所谓台湾方面，就中华民国政府曾经宣布过啊，叫禁限制海域，就禁止跟限制大陆的渔船或者商船进入这块区域，因为这块区域是临近金门跟马祖那么这次的事件之后呢，中共宣布没有这个禁限制区域，也就是
台湾的政府片面宣布的啊，禁限制区域是不存在的啊，不但宣布不存在啊，而且他立即派他的军舰啊，他的巡防舰啊，在那边巡视，而且呢，有这个警，这个水警的这个舰，船舰呢、啊，登上台湾啊，金门方面的观光船上去呢，啊，做离。检查啊，这个做检查本身呢，啊，对观光船做检查，并不是要发现什么样的偷鸡摸狗的事情，而是要展示他的一个治权，也就是你们金门马祖啊，以及你的海域都在他的治权范围内那么他不但这样做，而且派这个舰队啊，军舰去围绕这个马祖啊。也就金门马祖，他一体对待，都是展示他的这个啊治权。那么这是非常严重的事情哦，因为前年八月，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访问台湾之后，那么中共举行军事演习，他越过所谓的海峡中线啊，那么到台湾邻近的区域进行海空军的演习。那么所谓的啊海峡中线。当然，中共是不承认的。但是过去几十年来，两边都有默契，避免发生擦撞，所以中共的军机不越过台湾海峡中线。那么军舰亦乎如此。那么台湾也是保持这样的一个默契的啊。那么现在呢，它不但打破了这个海峡中线的默契，直逼台湾邻近的区块，而且连金门马祖都没有。禁限制区域，哈，也就是说，他已经否定台湾的治权，哈。那么过去马英九时代常常讲了一句话，就是海峡两岸为什么可以有官方交往，就是相互呢不否定对方的治权啊，不承认对方主权啊，一方面不承认对方主权啊，另外一方面不否定对方的治权。啊，也就是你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对于中国大陆有完全的治权，那么台湾的中华民国政府对于台澎金马也有完全的治权，这一点是尊重的，不否定的。但是现在金门、厦门发生这个海域的冲突之后，那么中共否定台湾对于金门马祖。有所谓禁限制海域，也就是否定你的这个排他性的治权啊，排他性的排中共的治权。那么这个对中共来讲，它是向前跨越一步啊，向前跨越一步，而且是很大的一步。那么将来呢，它可以对于你金门马祖啊，不但你的邻近的海域进行这个巡逻、进行检查，而且。按照这样的一个概念，他根本就可以登陆你金门马祖，因为你没有禁限制区域嘛。啊，你看他就是给自己留下一个创造一个空间，也就是他对金门马祖，他也有治权的一个权利啊。所以这个来讲一般的研判呢，就是在三中全会或者是两会之前的他只是做了这个宣告。摆出了这个姿态，而且进行了一些施行他治权的行动但是避免冲突，以免对于三中全会或者是两会造成干扰。可是两会跟三中全会之后，非常可能是为此而发生冲突。发生冲突之后，两岸就必须谈判，两岸必须谈判。那么现在中共就会逼迫民进党政府呢接受。各种不平等的一个这个方案，那么这次这个海域的冲突台湾这个去检查大陆的船只，造成两人死亡那么这个两人死亡呢经过了12场谈判都没有达成结论，因为中共现在姿态非常的高，当然台湾这个我们的海巡署我们的这个什么海洋委员会，就是一直没有讲实话一直掩盖真相，
所以他们的公信力是不够的。那么对于该不该赔偿、该不该道歉，他们是非常冷漠的。所以这个当然引起大陆当局的不满了。那么可是呢，十二次谈判得不出结论，那就表示中共方面要求的这个条件是非常高的。那么这个条件高的台湾当局呢，可能无法接受。那么如果这样的一个情况一直延续下去的话，那么将来台海两岸的政权哈、政府啊，为这个海域里发生的冲突呢，就是难以避免啊。发生之后，那么这冲突可能升高，那么这就是这次事件呢 蕴含着两岸冲突一个潜在的危机。徐导，我在请教这个盛明之前，我想很简单 follow up 这个国昌教授的一个问题，就是说今夏的这种近限制海域以及海峡中线以及调整 M503 这个航线的问题，如果一旦持续模糊的话，在台湾海峡的话，你觉得对未来两岸关系的发展，还有美国的因素会造成什么样的一个冲击？军刀，你在线上吗？我觉得其实现在美国呢，在观察形势，也肯定在两方进行接触。而且我认为呢，大陆并没有想真的就是现在一劳永逸解决台湾问题，因为这是个突发事件。对大陆来说呢，他可能能达到三个目的。一个目的就是呢，他希望在这个问题上呢，给台湾一个教育，就是说呢，在这个问题上，如果你要是越了大陆给你画的红线的话，你要是越过大陆给你画的红线，那么大陆会采取非常强烈的反应措施，而且有些措施会有。第二呢，我觉得大陆呢现在也是希望这个用这件事情呢给美国人看，就是说，如果要是美国不能够约束好台湾的话，很多事情如果不能够按照大陆的意愿办，当然大陆肯定在很多事情也跟美国进行沟通，大陆底线在哪儿？那这个到目前来的 so far，我觉得双方公开的底线好像是公开底线上也可以看到一个灰色地带。那底下的底线肯定还是可以相互可以宽容的。那么说，那么大陆可能就会要采取，不排斥采取更强硬的措施。第三个呢，我觉得大陆正好借这个机会啊，我觉得呢，因为将来我们就说武统台湾，或者说以武逼统、逼和统的话，那么即使要这么做的话，他采取哪些方式呢？我觉得在这件事件中，他肯定要试探出一个新的模式。就是用蚕食的方式，那么一步一步的，一小步一小步往前走，步子小到呢，美国也不能做特别大的摊牌举动，而台湾呢也不好，就是把它就宣布自己就进入了一个战争状态。大陆反正我没有宣战，我只是找一个好非常充分的理由，而在国际法又站得住脚的，只是说呢，按照原来双方心中默契的这个底线，我不应该过，但是现在我就一点点过去。以后可能会不断的抓住这些小事件来做这件事，为他将来有一天能够用战争的方式逼和台湾呢，我觉得创造一个条件或者探索一些路子吧。OK，我们今夏这个撞船事件，我们持续再观察一下。不过，盛明，我想回到两会啊，这个这一次的两会，在既定的行程召开，那山东全会暂时不开了哈。这是习近平体制二十大之后的一次两会啊。你觉得在习近平跟李强之间的关系，还有习近平主导之下的这个主政第11年啊，这个两会啊，你怎么样看待这个两会能够产生什么样一个政治效应？我觉得习和李的关系不应该有任何问题，他们俩就是一条船上的人，跟其他人不一样。就三中全会之所以拖延到现在呢，也就是他没有这种压力，一定要按照时间表来做。他现在基本上是有点随心所欲，他想开就开，不想开就不开，就没有其他人说哦，该开会了，就很多事情要有待于解决了，就这么。那他习近平现在呢，无非是两个问题，就如果我们看，就两会和三中全会，他国内呢，他肯定是想做一件什么呢？就是激活资本市场，就具体说就把股市搞上去，这他国内想搞的事儿。那国际上呢，就是要改善跟各个国家的关系，尤其是跟美国的关系。通过这个呢，就在台海最后呢摊牌的时候把美国摘出去。所以金门这个事件是个偶发事件，中方不会呢把这个事件啊，就是作为一个升级的跳板吧，就是具体发挥，他不会做的太多，就基本上就
面子上过得去就行了，因为他毕竟死了两个人。因为台湾问题的关键在美国，尽管中国一直讲的说是台湾是内政，实际上它已经不是个内政了，谁都看得出来，是吧？我前面已经讲过，就是中美问题，就台湾问题啊，就基本上就是三方在博弈，三方的底线都很清楚，中国要统一，台湾要独立，美国要保持现状，这三方的诉求。那么要达到这个中方的最佳选择呢，就是和平统一，没有后遗症，不战而屈人之兵。台湾的最佳选择呢，他想跟美国建交，美军直接进驻台湾，那样的台湾就彻底就安全了。就是你打台湾，就等于跟美国宣战。那中方是要仔细想一想的，是台湾的最优选。而美国的最优选择什么呢？他可不愿意跟台湾建交。建交就把大陆彻底就要摊牌了，大陆就不打也得打。他的最优选的其实就是反复美国人说的，就你得变成一头豪猪，狮子呢通常是不敢去碰豪猪的。但是这种所谓最优选一般都是一厢情愿，达不到的。那么既然达不到，就求其上得其中，中间的是什么呢？对大陆来说呢，就是以武来逼统，甚至就是武统。但是呢，不和美国兵戎相见，把美国摘出去。台湾的次优选是什么呢？就说虽然建交达不到，但是美国呢，你得要给我一些承诺。这个承诺不管是真的假的，反正就是模糊战略吧。至少我能就是混下去，就是对大陆呢是一种威慑。这台湾的次优选，而对美国来说呢，就是说。豪猪，你要是实在变不成的话呢，那你至少别变成一头烤猪，别被大陆吃了以后呢，大陆还增加营养了，对吧？这就是为什么台积电必须办理，否则就是真的武统了。大陆花了10亿美元的军费，就是花了1万亿的军费，他台积电呢全找补回来了，他的芯片发展不用再花这么多资金钱去做了，所以这是次优。那最坏的选择呢？那就是大陆不惜一切代价武统，包括跟美国开战。那美国呢，就是不惜一切代价保卫台湾。台湾呢，变成第二个乌克兰，跟中共军队打巷战。这最优选是一厢情愿，最坏的选择呢是绝对的愚蠢，一般都不大可能。应该在中间那个地方，就是台湾未来的前途。而中共现在跟美国的各种关系的缓和，国际上的缓和，其实就是一个目的，把美国从台海摘出去。如果现在把金门问题呢闹得太大的话呢，你其实就把美国招惹进来了。就跟2年以前 Pelosi，如果真按照金灿荣啊，或者按照习胡锡进的说法，就是半飞也好，击落也好，那实际上你就是把美国彻底就惹进来了，因为美国的民众的压力它又会很大。你必须要做些事儿，所以这就是那中国在台湾问题上，那在国内问题上呢，主要现在就是一个股市。中国股市没有人们讲的那么糟，因为刚军他还讲到这股市怎么样，其实你要是真的关注一下的话呢，年初跌了300点，春节前后呢涨回去400个点。去年年底的时候，中国股市是2900，现在是3000，从2900呢跌到过2600多，所以它实际上是涨了。那么，但是这一次涨，我相信是不是像以前在3000点呢来回走了50多次，就最近这10天又走了3次。这次呢，我觉得是他下决心了，下决心要把中国股市就资本市场彻底激活，因为现在中国经济呢面临是个转型。转型需要加油，需要资金。资金在哪儿呢？290万亿的资金在银行里面趴在那儿，2%的利息。其中140万亿呢是个人存款，剩下的呢是公司的钱。公司现在呢也不敢去投资，因为经济的前景不看好。个人不敢投股市，就个人并不会去投公司了，他要买就是买股票。就为什么不敢呢？我们前面讲过，就是因为从
16%，平均都是十几，降到现在5.2%，那确实是一个经济的巨大的一个滑坡。这个滑坡呢，有政治的因素，有一些错误的政策的因素，但主要是经济转型造成的。从房地产、地租经济变成今天的这种高科技所谓的新质生产力或者数字经济。那中国在，我们就从90年看起。90年的时候呢，美国 GDP 是多少呢？16万亿，现在27万亿，涨了将近5倍吧。中国90年的 GDP 呢是3000多亿，现在呢是18万亿左右吧，涨了50倍，就一个涨了5倍不到，一个涨了50倍，其实就这两个数，基本上就读懂了这两个数字，你就大概可以读懂中美今年的一系列冲突的根源了，不管是贸易战也好，金融战也好，科技战也好，包括地缘战，就说到底，中美关系恶化，就是老大不愿意老二呢，长大了，篡党夺权，而美国采取的很多方式呢，其实也并不聪明，就是宁愿自己呢，就是饿死，也不让对手长胖，基本上是这么一个政策。那昨天、前天我们又看到了，中国的电动车似乎也要进来了，因为一个相当于比亚迪这样5万的电动车，在中国也就卖的2万块钱左右。中国准备在墨西哥建厂要进来了，于是现在拜登就说呢，他又威胁到美国的国家安全啊，就要如何如何，基本上就想把它堵住吧。那中国的股市为什么上不来呢？其实我现在想讲一个主要的原因。就是我股们市，好像有一个话题专门讨论股市吧？不是，对，我这稍微个讲件一下，是不是主要是讨论李强吧？就是这个。就李强没有他现在和习没有什么矛盾，他跟谁不一样呢？这样讲吧，就是说，人们经常把习近平啊就比作雍正，其实呢，你仔细想想，他还真有点像雍正。为什么像雍正呢？不要说他反腐吧，就是雍正当时也是抄家反腐很厉害，你说他的地位和。他刚上台的时候，雍正其实是没有自己班子的，他不像那个所谓八爷党，是拉帮结派很厉害，他自己基本就是孤家寡人这么一个人，而且他得位呢也是比较偶然吧，所以他上来之后他没有班子，没有班子怎么办呢？军事上他就依靠连根摇去评判去剿匪，对吧？政治上呢，行政上他就依靠呢就是八爷党给他管财政啊，管那些就。所以，以前军机处就这么一个，但是后来才发现呢，连根摇呢是有野心，不好控制，而八爷呢整个就有二心，就不是他自己的人。其结果就是后来要对付他们花的时间就更多，就打了更多的那些仗吧，更多的冲突。习上呢也差不多，他也是一个非常偶然的情况上来的，因为是党内的派系呢摆不平。把团派嘛，像李克强；上海呢，像曾庆红，相持不下之间，就选了他这么一个大家都觉得呢，那可以接受的人物，所以他也没有班子。如果他真有班子，大家就不选他了。就他上来之后呢，他打仗呢就要靠王岐山反腐，那就等于是现代的打仗。而李政呢，他要靠李克强。而他们两个人呢，确实也不是他的人，王有自己的想法，李有自己的一套。所以这就有了后来的故事，就我们看到的呢，就19大，他和王岐山呢分道扬镳了；20大呢，又和团派呢彻底决裂了。所以实际上就是习就，是这10年就这样过来的。而在20大以后，李强这个班子，包括现在中央这7个人，基本上就是他的人，他根本就没有内部的些冲突，他要怎么做他就能怎么做，在政治上他其实非常主动，现在。至于说经济上它怎么危险，是从最高16到现在5.2，是掉了很多，但是5.2对中国这么大的经济体来说，也是很不错的一个了。它自己的估计也就是5左右，美国只有2.5呢。所以你看，这个两会啊，是这个李强接任总理之后第一次啊的政府工作报告。
你怎么看他能够有一点表现吗？在习近平的这所谓的阴影之下，老兵，哦，你问我，对。他没有什么在习近平的阴影之下啊，恰恰相反，习近平会给他强有力的支持，因为现在经济出了不少的一些问题，虽然这些问题不需要夸大去解释它，这些问题都谈不上根本性的危机。中国现在的问题是就是要开放一些原来经济高速发展时候没有开放的一些政策。由于傲慢也好，政治的影响也好，哎，现在经济有地方债务的问题，有这个外资隐喻的问题，有这个房地产问题，那趁此机会，有一些政策就可以这个推出来所以呢，在李强手中，不仅仅是他得到强有力的授权，他也有巨大的这个政策空间。原来很多糟糕的政策，可能现在就会清除。你要推出更开放的政策，中国的这个经济确实过去有一点顾此失彼有一点积累了很多问题，但是根据现在的情况看起来，中国的经济又会这一次的起飞，或者是这一次的一个发展现在用了一个词叫新质生产力，但是你曾至前天早几天的会议里面看到了也开始注意到这个部分的扶持这个传统经济是一个问题，因为你毕竟都往高科技走那么这个里面的假大空里面出的问题也不少，但是作为老百姓来讲，作为中小企业来讲，作为整个社会形态来讲，还是生活在传统经济的时期，所以你忽视了传统经济的这个政策的这种照顾，这是一个问题，所以是一种平衡吧。我觉得中国的这个经济作为这个强大的这种引擎的力量是根本改变不了的中国的这个制造业。是根本在二三十年之内没有摧毁的力量无论是印度、越南和印尼这些的数字都出来了。昨天晚上我看到这个印度的 GDP 增长得很好，但是它的增长主要是在服务业，而不是在这个制造业。制造业要从一个企业化的一个过程从劳动力的这个质量。从管理的质量中国大陆的这种企业的管理，它是吸收了台湾的经验，吸收了香港的经验，也当然也吸收了澳门的经验，再加上自己的本质的一些特征，所以中国的经济，我不是真正像西方媒体整天重复那些绘画的一种担心，更不存在某一些所谓经济学者的那种夸张的一种说法，但是真正的问题是中国的政治的问题。现在政治的部分的压抑，错误的这种持续的运动式的违反人权的、违反正常司法的这种反腐败运动，不能再继续搞下去了。再继续搞下去，整个官场就会这是政治机器人都会瘫痪这是一个致命的一个问题。第二个是整个政治的社会的空气。部分的压抑对这个社交媒体的管理也好人民日报、中央电视台是有史以来人类有史以来最烂的这个媒体，那么这些东西给社会的这个呼吸的空间太弱太小第三个就是法治的建设现在仍然强调政治意识形态，仍然强调所谓的反间谍这些东西，这都是给整个的社会环境的造成一些非常恶劣的这种影响。民主社会吧，它是通过一种极端的一种运行，也不能叫修补其实也不是像这个以前我们想象的这样一个政党不行了，另外一个政党上来，不是这样。很大的情况之下，民主已经成为了极端分子的一种工具。你这样极端然后回过头来另外一个极端，让这个社会也产生了非常大的一个损耗。在冷战时候，这种对抗民主的价值显示了它的优势。冷战结束之后这种优势越来越弱那么，层次政治学研究的人都知道民主现在面临一个非常大的一个问题，它并不是一个理性的一个调整。专制社会是不是就一定会一头走向黑呢？
是不是他根本就没有机会去纠正错误了？其实也不是啊，专制社会它之所以能够延续下去，它也是有机会不断的纠正错误。当他的权力达到了一种没有安全的担忧的情况之下，当问题非常严重的情况之下，他是也有主动性来啊纠正这个错误。那我们现在中国的这个政治就是一个现实的政治，10年20年啊，不要妄想什么政变啊，什么社会运动把政权推翻呀、改变啊，门都没有啊。那么从工具性的角度来讲，已经没有戏了啊。那么就只能靠上帝能不能给予习近平一些灵光啊，改变现在的这种政治的这样一种状况。如果不改变，那真的是会有更多的资金流去中国啊，没有人有在中国有信心，更多的人要想尽办法离开中国。那就算是离不开中国，你在那个地方，你也不想真正干事啊。精英分子、领导人不关地方官员不愿意去承担责任。因为你今天可能是啊，这个做的是符合你的政策，明天你就可以根据新的政策来收拾我，所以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问题。但是这一部分问题不是李强所表现的，李强在目前看啊，他的务实精神啊，高估这个李克强总理，更高估啊这个温家宝啊，他是很务实的一位领导人。另一方面呢，他的权力啊，虽然南华早报做了一个数字化的分析，说他权力比李克强小，这个是完全是一个数字化的误解。因为有时候权力没有像李克强那么宽，但是呢，他的实际的权力啊比较大啊。当然呢，李强和李克强有一个本质上的不同，就是李克强不能成为天才羊，谁都知道他是被欺负的、被挤压的，而李强不是，李强没有被欺负，没有被挤压。现在你就是得到了习近平的授权来解决经济问题。如果经济问题这种解决不了，或者是啊不像上升的那么快，那么他也会下台啊，他也会成为一个天才羊。但是在目前看，李强是最近啊。几十年来，十几年来啊，中期以来吧，可以说是啊，相对于温家宝，相对于李克强，权力比较实在的一个领导人，他是有机会的，他是有政策空间的。所以，虽然两会的这个财政大方向的政策未必出现，但是在具体执行过程中间，在未来几个月会释放出很多的啊，持续不断的，甚至超过预期的开放政策出来。我们看看吧，来观察一下李强在两会的表现啊。下一次我们中国研究院再讨论一下，到底李强的权力啊，是不是诚如刚才和平提到的很实际？来，听到一点不同意见的。对，我觉得呢，和平先生说的吧，就是跟这个常识啊，人们的常识和专业判断这两那一层样，都你相，不要讲常识和都专相业判断，你就不直接讲你的不同观点，跟我对不着干净我知道，没有，你听我说呀，你老常是讲识专是业什么一点，呢？政治学有什么专业嘛？没有，政治学当然是专业了。你不要这个，你没开有什听么过这玩个事，笑嘛？对不对？和平先生，你这样的，你是不是呢？你去问别人去，别问我了，因为咱们我俩这没。个别人呢，我问了你的导师啊，你的导师李彦友教授说，哎呀，我们政治学就不是科学，没什有么叫量不化是的科学？东他不西，会这对，么别说。问了讲现这在个是都迈谈向不科上学，这我啊。知道。我早跟你说过，政治学不是科学，我早跟你说对过。的，但是它啊，是一门学问，你知道，哲学也是个学问，对吧？就是那诗，是谁现问在是诗的，谁歌，问是现的，在连那你诗就歌谈呢，学问吧，研究诗歌都是学问了，对吧？好啊，了，对我对现对在对，说这这个当然个，是。我不是我来说呢，就是说为什么呢？我说第一个呢，就中国现在经济形势不好，这是个客观事实。中国搞经济活动的，除了在座两位之外啊，从事经济活动的人都知道，包括任正非，你看他在说这些话之后说的一些担心。所以我觉得吧，这就是包括活得好的企业家这样，他都这么说。我觉得这个咱们就是可以去问这个不从用事讨经济论活了，动。经济学的数字摆在这个地方，第经济二个当呢，然是不好。我觉得我李是讲强不呢，存在危机。你听我说呀，和平先生，我觉得李强最大的不务实就在于他对习近平的崇拜。我觉得这个东西很简单，就是说这个习近平给他授权，习近平给他授啥权？他这个家奴嘛，就是因为习近平相信他，而真正的宪法和党章给予李强的权力都叫习近平给阉割了。那所以说，而且再一个，你说你比较李克强，李克强，我觉得和温家宝，我们就是问问那些在国务院工作人就知道了。李强的那种谨小慎微，你知道谨小慎微有时候也是务实，但是回避了在中国经济发展中一些根本性的问题，这就是习近平的政策倒行逆施导致的改革开放30年来的经济果实有可能被毁于一旦，这大家都在担心的。
然后至于说习近平会不会垮台，我觉得他肯定是要垮台，这是全世界的政治发展都证明的，只是中国，只有中国和北韩是有待证明。这个我就说这么多了，好，这个李强在两会的表现呢，我们下个礼拜可以找时间来观察一下。3月4号啊，5号中国政协跟人大两会的举行。那第二个议题，感谢您收看明镜电视频道，敬请您来点赞、转发、订阅，并且推荐给您的亲友。恳请您利用视频下方的超级感谢支持我们。